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修表高师傅小陈。那我们看一下啊，今天的一个工作内容就是这只卡地亚的一个蓝气球。按照表友反映的一个问题啊，这只表呢是来自江西的江西的这位表友。表友反映的情况呢，就是每天大概要慢2分钟左右就是实际数据方面呢，我手动上链消磁后满链正面的一个位差为0正面的摆幅为0，正面的偏正为0，摆幅只有维持在180左右手动上链满链的一个状态下，低扭非常低的一个摆幅，但是呢走线没有什么明显的雪花点频率为28800，升角52度，测量周期2秒，侧摆情况下偏正0.3，摆幅171，那持续在降摆侧摆情况下也是我们平时代表就是最多的一个方向，那它的摆幅只维持在159，误差大概在40秒左右那所以像这种状态下呢，那么当然如果处于这种发条处于中低扭力的情况下呢，它的误差可能会更大，所以这就是表友反应情况每天会慢的原因发条无张力，非常的弱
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旭宝高小陈。然后今天的工作内容呢，就是这只卡地亚的一个蓝气球。那当然，因为现在呢是缺少底盖螺丝，所以说呢，等配件到了之后呢，会把底盖螺丝呢全部撬紧之后，通过真空试水，然后测试它的一个防水性能。当然啊，单独的视频呢会直接发送给这位表主。这只表呢，就是表友呢，因为他对于他的这个情况呢，其实也并不是非常的清楚，因为这只表呢是他按照刚刚电话沟通过程当中了解到，这只表呢是这位表主他朋友送给他的。所以他之前的这个表的这种情况呢，他并不是非常清楚。但是通过零配件的一个分解，包括像原先的螺丝的装配痕迹当中可以判断，这一块卡地亚的蓝气球呢，搭载的这块289phenometer支撑天文台的这个级别的这个机芯，它是首次的一个保养。很多表友都知道啊，卡地亚呢是作为利丰集团旗下的品牌。那么在现在的卡地亚呢是不会去使用到斯沃琪的就是像 ETA 的这种机芯，因为在那个1级呢，我记得是15年还是16年的时候，当那个斯沃琪集团就宣布不再向斯沃琪集团旗下品牌以外的品牌提供斯沃琪机芯，所以说呢，从那个时候开始，很多像 CVC 也好像很多很多像利丰也好就是甚至就表款的这个款式搭载的机芯就发生了改变。现在如果你买到的卡地亚的，就像这种41毫米这种男装的款式呢，基本上搭载的都是以卡地亚自产的1847为主。那么像这种早期的这种款式呢，依然还是使用2892。我个人还是非常推崇2892，因为2892机芯呢非常几大特点，就是从这块表的这个问题看似像问题一样，那么通过整个完整视频当中，你就应该能够发现，因为阳光的问题比较亮，现在就是你就应该能够发现，其实在分解之前这块2892机芯呢，它的问题就是属于这种极限使用就是发条无张力，自动上片效率基本等于0，转向轮的轴间已经磨得就快要断掉了，所以像这只表它几乎没有这种续航能力，所以在整个保养过程当中只是清洗进行常规的一个零件的清洗，更换了一个发条、转向轮、舵芯轴承，所以在最终的一个调试视频当中，从原先180左右的摆幅，那目前的保养完成之后，3个面的数据是完全能够达到 CACH 标准，所以你就不难能够发现2892机芯它确实是非常的稳定。但是一块稳定的机芯也不意味着说它的零部件是零损耗，这个是永动机零损耗不牺牲质量，永远有产生能量，这个是永动机的一个结构，中科院有用这个东西。即使是像很多这种放射性元素，它们之间也有一些像圆周期表当中很多这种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所触及不到的这种放射元素，它们也有半衰期，它不是说永远它永远都进行释放，对吧？不是这个样子。所以就是说呢，钟表呢，它其实就是一个人造微型机械当中呢，因为它的结构比较精密，它的制造零件间隙非常精密，所以呢，它对于像润滑系统来说，它的要求会比较高。一旦出现像这种润滑油变质，或者说是像这种零件矿量变大之后呢，它就会出现这种连贯的这个故障。所以表友说的这只表的一个动作，它每天大概慢2分钟，2分钟就是因为100伏当然会伴随高误差，就是这么简单。所以通过正常的保养之后，更换了它早就该更换的发条这些组件，目前它的一个状态就非常的不错。我呢，另外是百思不得其解就是这个表呢，底盖应该是被打开过，而且呢，螺丝呢，4颗螺丝是缺失的，另外4颗呢也是没有锁紧的一个状态，所以说呢，就是不知道它之前是什么情况。左右两边固记螺丝有比较明显的拧动痕迹，但是主夹板螺丝是没有痕迹的，所以说呢，这只表呢应该之前被检查过，不知道什么原因可能没有继续维修，所以呢就是草草了事，把底盖装上去，螺丝稍微撬一下，是这样的，极不负责任别的就没有什么了，常规的一次保养，解决这块机芯的一个问题，其实也不能推这个问题，就是它极限使用，仅此而已。好吧，本期视频关于这块卡地亚41毫米的蓝气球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有问题欢迎私信方式联系拜拜。